这次来主要是搭乘旧山线铁道自行车，从三义街上弯上山路，不到5分钟就可以到圣心车站。先在网路订票，然后搭乘当天再到取票处取票就可以啦。车票到手之后，离搭车还有一段时间，那就利用时间来参观一下圣心车站。这个车站本体完全是用木材建造，已经超过100年以上的历史了。进到候车室，公告栏、时刻表都还在。这个木造老车站真的很美，仔细看屋檐呈现的是锯齿状，这就是所谓的虎牙式设计。当初这样建造为的是想要辟邪祈福啊。而这里的每根柱子都完全不使用钉子，而且柱头的造型也蛮特别的。月台边上还立有一座石碑，上面注明了这个车站的海拔高度。在车站墙壁上还看到一个好康讯息，那就是这里的铁道自行车票可以免费换日本轻井泽的信浓铁道2日券。那这个票根可要好好保存，等下次出国去日本使用啊。说到出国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搞定网路，之前那种换门号换 SIM 卡的方式真的很麻烦啊。现在老张都改用 Steady eSIM，Steady 可以在全球超过190个国家使用，出国前直接线上购买安装 App， 简单设定好之后，一下飞机马上连上网，完全不需要换 SIM 卡，还可以选择不同用量的方案，价格也很划算，还有全年无休的线上客服。现在点击资讯栏连结 steady.com/oldc2025， 输入老张的专属优惠码，就能享有85折独家优惠，真的是蛮方便蛮划算的。整个车站逛了一圈之后，听到导游集合大家来看行程说明的影片，之后也差不多要来搭铁道自行车啦。圣心车站的自行车共有3种路线，我们这次搭乘的是 A 路线。工作人员来教学一下之后，年轻小哥就马上骑车出发啦。虽然号称是铁道自行车，但实际上是电动车，不用真的费力骑车啊。每台车可以坐4个人，我们只有2个人，所以就必须跟其他游客并车。刚出发不久，马上就进入一个隧道，进隧道的时候还真的蛮刺激的。原本以为会是黑漆漆的，没想到竟然有彩色灯光不停的变换，感觉还蛮疗愈的。过不多久就骑出山洞了，出了山洞之后，眼前的景色一下子就开阔了起来，沿路的景色充满绿意。我们就这样慢慢的往前滑行，整个节奏很轻松很惬意。终于来到最令人期待的铁桥路段啦！铁桥上的视野很棒，往左看就是著名的龙腾断桥。过了这段铁桥，就差不多到终点了。下车之后，导游就带着大家前往下的景点。原本还在想说，这个车等一下要怎么掉头往回走，原来就是这样掉头，真的是蛮酷的。来这位南段住。沿路上还有一整排的名产试吃大队，边走边试吃，根本像在逛小型的美食展啊。再往前走一下下，就来到龙腾断桥的南段秘境。这里有点像是一个隐藏版的景点，整个画面很壮观，很有故事感。
所谓的南段北段，看这张老照片就比较清楚了。刚刚铁桥上远眺的是这一段，而现在到达的南段秘境就是这一段。这一整排的砖红色的桥墩，就是以前的旧铁道桥，早期是纵贯线的重要桥梁。不过在1935年的大地震之后，就震垮了一大段。台湾看过水泥石路是有工具的，那这么完整的桥，没有任何的钢筋，可以承载600吨的火器。导游大姐说这个桥设计得很好，但就是不耐震。后来又遇到了921大地震，又再断了一次。现在来看，这整个场景真的是充满了沧桑的感觉啊！观赏完断桥遗迹之后，就要原路原车返回圣心车站啦。再次经过龙腾断桥的时候，还是会忍不住多看几眼。回到圣心车站，也差不多到了午餐时间了。吃午餐之前，先来看看车站旁边这间手工面包店，试吃一下，感觉还蛮好吃的。果然是网络上口碑不错的店，那就来一个面包外带好了。买完面包，发现车站对面好像有个老房子，赶快过去参观一下。原来这个站长宿舍在旧山线停驶之后就马上停用，后来过了10几年之后才整修，才开放让大家参观。而在车站的正前方还有一个古井可以看一下，这口井原本是铁路局为了清洗铁道相关设施而开凿的，后来还曾经成为全村的重要水源。现在的话就纯粹是观光景点了。午餐时间，我们来到三义的大街上，这间赖新奎老张几年前曾经吃过，这次的话就改吃金榜面馆好了。一进门就看到一个阿姨包馄饨的手速超快的，感觉很好吃啊，那就来点个有馄饨的面吧。首先上桌的是我们点的这2个小菜，小菜的分量多，而且价格真的超便宜的。重点是这个猪头肉真的很好吃，很新鲜，完全没有猪臭味。而这个小肠也是又新鲜又便宜又好吃啊。紧接着主食上桌，干板条超 Q 弹，酱汁扒在板条上，简单够味却很有层次，猪肉片也很软嫩好吃。这一碗的话，馄饨、板条都有。特别要说的是，这个馄饨还蛮大颗的，里面的肉馅鲜甜好吃，充满了胡椒香气。汤底的部分也是顺口好喝。这家面馆价格亲民，口味又赞，真的是在地必吃的美食啊！接下来我们又回到了圣心车站附近，到一个蛮特别的地方，这里算是餐厅，也算是咖啡厅吧。入园还要门票，不过别担心，门票可以全额抵消费。整个园区的范围很大，边走边欣赏风景，还蛮舒服的。走几分钟之后，看到这一个特别的小房子，好像是卖纪念品的地方，但是今天是平日，所以没开。再往前走一下下，来到一个小池塘。整个池塘好像就是这2只鸭子专属的，也太幸福了吧！再继续往前走几分钟，终于到了这间餐厅了，一整个欧式庄园的感觉。我们先不急着进餐厅，路过餐厅之后继续往前走，一片绿油油的大草原就在眼前了。整个后山规划得很好，可以看看生态，看看花草，甚至还有森林步道可以走走。在这个后山走一圈，整个人在森林里待着真的很舒服啊。接着我们就回到餐厅，准备来个悠闲的下午茶。
突然听到外面好热闹，原来是狗狗们的派对。听说是有狗主人在这里办了一场狗狗专属的宴会，真的超级可爱的。我们坐下来点了几样饮料和甜点，用刚刚的入场门票直接点消费，咖啡、蛋糕都还蛮有质感的，吃起来也很顺口。吃完下午茶，再回到圣心车站老街，边走边逛，顺手买一些小东西。今天的行程也差不多接近尾声啦。如果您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次见。